不许动！别动！苏菲小姐，我终于抓到你。你知道吗？你的这些漫画集，都市的当今女性对婚姻与爱情的看法。你好大胆子，你竟敢在你的书里说，女人只有什么什么来着？什么？女人只有找到自我，才能找到真爱。听说他回来了，苏菲小姐，别喝那么快。你刚才说这是你的第一本长篇漫画小说，我觉得你的书名很有意思，爱情手册。我想现场的观众一定跟我的心情是一样的，都特别想知道这本爱情手册背后的那些个故事。我该怎么回答他们呢？难道要告诉他们这一切都是因为两年前我犯过的那个最最愚蠢的错误吗？记得我很小的时候，我妈就告诉我，恋爱中的女人是傻子，失恋中的女人是疯子。可当时我什么也不明白，直到两年前的那个冬天，我妈还跟我说过，男怕入错行，女怕嫁错郎。以她的意思，男人就是女人的事业，想要做一个成功的女人，就要找到那个适合她的男人。等一下，你肯定误会了，这个才是我。一个失败的女人，正在眼睁睁地目睹着我前男友与她刚刚上岗的新欢著名女演员王晶晶享受着他们的幸福时刻。没事吧？不好意思啊，刚才没看到你。哎，小心小心！过来！哎呀！哎呀！至于爬成这样吗？过来，给我看。这可是王晶晶第一部恐怖片，好了吧？又把我送你东西到处乱扔，活该！来，听一个，我就拉你一把。来，又被我捉到了。不是说好过了十点就不吃东西了吗？小馋猪，看见了吧，同志们，这就是我分手的痛苦。苦苦折磨我的，并不是我刚刚失去的，而是那些我曾经拥有的，那些关于杰夫的回忆，他们就像无数个吸血虫，爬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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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爬满了我的全身。寻找着那些脆弱的发了炎的血管，肆意地吮吸着，
直到他们把我对美好未来的所有憧憬全部抽干。醒了，我看看。嗯，烧退了，还好我毅然决然撞门进来，要不然你就上西天取经去了。吓死我了，宝贝儿，还以为你再也醒不过来了呢。你俩别看热闹了啊，你上那边把衣服叠一遍，你上那边把桌子椅子窗子通通擦三遍。是，被人甩你也不能自暴自弃，别为了个臭男人把自己身体毁了，不值得。陆小西，为什么女的越有才越嫁不出去呢？因为都像你一样，太把自己当回事儿了。哎，行了，我早就觉得他跟姐夫不 match， 分手啊也是早晚的事。你这是落井下石。那是因为李杰夫啊一直都看不上你。I don't care， 就算他家世好、人品好、学历好，那又怎么样？本小姐才不稀罕呢。陆小西，最好你选择一种语言方式，要么中文，要么英文，听得我头都大。谁叫你不好？这就是我最要好的朋友陆小西、李丽。不知道为什么他们一见面就吵，可喜欢有事没事的凑在一起。陆小西，我的漫画经纪人，他是一个顽固的独身主义捍卫者，他换男朋友比换衣服还勤，但以我妈的观点来看，他却是一个失败者。而李丽大学还没毕业就早已迫不及待地投身到他的事业当中去了，变成了我们之中最成功的女性。不管怎样，我爱他们，因为他们也爱我。 You shut up， 你 shut 吧。我告诉你，我听说那王晶晶的 boyfriend 一把一把的，据说他的上一任呢还是个台湾的摄影师。亲爱的，你没戏了。说分就分呐，没那么容易。要我说啊，你就该把杰夫从火坑里救出来。他自己迫不及待往火坑里跳呢，你还救他？你太不了解他们了。笑死人了，他们俩的事情没有人比我更了解。下面就请您和我一起回顾一下苏菲和李杰夫相识两年来的精彩画面，请看大屏幕。两年前，苏菲还是一个刚毕业的大学生，在她追求自己的漫画家之梦时，不幸得了阑尾炎。但幸运的是，她遇到了割她阑尾的外科医生李杰夫，他拿走了她的阑尾，为了表示歉意，他把他的心回赠给了苏菲。但是，好景不长，就在上个星期，也是在同样的一间病房里，重演了同样的爱情故事。只是这一次的女主角不是苏菲，而是换成了真正的著名的女演员王晶晶。其实要我说，只要你执着、坚持不懈，爱情面前人人平等，专业不专业并不重要。哎呦，打他！让你胡说八道！别打！我才最了解苏菲呢。啊，你说。苏菲从小就非常的要强。只要是他想要争取的东西，从来就没有失败过。要我说，挫折只是暂时的，我相信你很快可以把杰夫给忘掉。去，你看你好好的哭什么？我妈要知道他把我好给甩了，一定会上吊。菲菲，你跑到哪儿去了？我找了你好几天，连电话都不接。菲菲。感冒了，这个周末我去看你们吧。我这个周末画画，我要忙着交稿子。那可不行，现在很多事情都要定下来了，订酒店、买喜糖、拍婚纱照。说什么？我实在说不出话了，拜拜。不行，我要向所有人证明我是配得起杰夫的，我要让他在婚礼前回到我的身边。有志气，我支持你。你们都疯了，那样的男人嫁他干嘛？苏菲，我错了，你再嫁给我吧。嗯。No。
如果是那样的话，我也支持你。我不支持你啊！哼，我什么也不干了，我就不信我做不到。你什么都不干了，那你答应交给我的新书创意稿呢？嗯，再拖下去啊，出版社都要解约了。男人都没来，画什么漫画？